歡迎來到我們的香港簡報粵語版節目。今日我哋帶嚟幾個精彩又有趣嘅新聞。首先，今日一架由印度航空公司操作嘅波音787夢想客機喺由香港起飛後不久出現技術問題，飛機只好返香港安全降落，真係驚心動魄。其次，5月份香港迎來咗超過400萬遊客，較去年同期增加咗20%，主要係因為勞動節假期，大家都嚟玩啦。最後，香港法院判定2個人涉嫌幫助阿比賽嘅前夫逃跑，呢宗案件充滿陰謀同埋懸疑，真係好吸引。請大家繼續收看詳細內容。The Independent 報導話，星期一班由香港飛往新德里的印度航空波音787夢幻客機喺飛行途中因為技術問題，飛行員判斷安全，決定返香港，最終安全降落。呢架航班 AI315 原定早上11點59分起飛，升到22,000尺後開始下降，最終喺下午3點20分左右返到香港。呢次事件發生得好巧合，就係幾日前印度喺古吉拉特邦發生咗一宗悲劇，一架夢幻客機喺起飛後不久就撞到醫學院宿舍，造成超過200人喪生，成為16年來最嚴重嘅航空災難。事後，印度當局即刻要求所有本地運營嘅波音787都要進行檢查，並已經檢查咗8架，剩餘嘅都會即刻安排檢查。飛行最後時刻，機長喺失速前最後講嘅話係推力未達，要緊急降落，救命！救命！救命！呢啲話都讓人感受到事件嘅嚴重性。南華早報亦有報導，講述呢架夢幻客機喺起飛後幾分鐘就懷疑有技術故障，飛行員果斷決定返香港，避免咗可能嘅災難。香港國際機場管理局證實，航班喺下午1點左右請求本地待命並成功安全降落。所謂待命就係指飛機可能出現故障，但唔會影響安全着陸。值得一提嘅係，呢次事件正值上星期印度阿默達巴德發生嘅悲劇之後，令人更加關注飛行安全。除此之外，喺英國，另一班夢幻客機亦喺前往金邊途中因技術問題，成功返倫敦希斯羅機場，證明呢款飛機喺安全措施下，仍能應付緊急狀況，保障乘客安全。整體嚟講，呢啲事件都反映出航空公司喺安全管理上嘅重要性，同時亦提醒我哋，科技進步固然重要，但安全永遠係第一位。南華早報報導 ，IFBH 全球第2大椰子水生產商，正逐步向香港 IPO 市場靠近。佢哋相信香港強勁嘅 IPO 氛圍同埋同中國內地嘅緊密聯繫可以推動公司全球擴展。喺上星期日，佢哋成功通過了香港證監會嘅重要監管程序，公佈咗佢嘅聽證資料包。原本打算喺新加坡上市，但喺2024年7月撤回咗計劃，轉而專注於香港，因為香港與內地嘅投資連接，例如港股通計劃，可以讓國際投資者方便進入中國內地股市，而內地投資者亦可以買賣香港股票。香港證監會主席梁芬儀亦透露，年底前會加入人民幣南向通渠道，方便內地投資者用人民幣買賣香港股票。IFBH 表示，佢哋希望進一步鞏固喺中國市場嘅份額，並擴展到澳洲、美洲及東南亞市場。去年，佢哋喺中國內地佔有34%的椰子水市場份額，香港則有60%。由於香港國際投資者眾多，且地理位置優越，吸引咗越來越多東南亞公司喺香港籌資，包括一些正喺尋求上市嘅企業。公司亦計劃喺2024年將原材料來源由全數依賴控股股東逐步降低到70%，到2027年再降至50%，以多元化供應鏈。財報顯示，2024年公司純利幾乎翻倍至3330萬美元，主要得益於中國市場嘅強勁銷售，內地市場佔比高達92.4%。喺香港，已有多家企業申請上市，截至5月底，已經收到了211份申請，包括生物科技公司 Merxis 同埋一些大規模嘅 IPO， 例如寧德時代同江蘇恒瑞，令香港嘅 IPO 市場所向披靡，成為全球 IPO 的焦點。南華早報報導，5月份香港迎來超過400萬遊客，較去年同期激增20%。
呢個數字主要受到勞動節黃金週假期帶動。內地遊客佔大多數，超過310萬，較去年升咗19%，而非內地旅客都見到24%的大幅增長，達到955千多。特別係來自澳洲嘅旅客，增幅超過35%。呢個繁盛嘅旅遊潮，令香港喺1月至5月迎來超過2000萬遊客，較去年同期增加12%。其中，來自台灣、日本、韓國、印尼同菲律賓嘅旅客增長超過25%，而澳洲嘅增幅更係超過35%。香港政府亦指出，勞動節假期期間，入境人數大幅提升，超過90萬人次，呢個數字比去年同期多咗21%。香港國際機場5月份亦迎來咗480萬乘客，較去年同期增加近20%，主要係轉乘同東南亞旅客帶動。南華早報在報，香港法院裁定兩人因密謀協助已故模特兒蔡天鳳嘅前夫逃跑而被判罪。案件中，44歲的林信同31歲的潘孝賢被控在2023年2月發現蔡天鳳屍體後，密謀安排船隻，企圖幫助蔡嘅前夫亞仔喺唔被警方攔截下離開香港。佢哋曾經同一個未被起訴嘅澳門人 Ivy 討論租船事宜，甚至提到要喺海上舉行一個垃圾船派對嚟掩人耳目。潘孝賢聲稱自己一開始以為亞仔係一個網紅嘅男朋友，唔知道幫人走私，並表示當租金由3萬港幣升到30萬港幣時就已經覺得唔對勁。法院認為佢哋有共同策劃，並判處佢哋有罪。涉案嘅亞仔，佢嘅父親同哥哥都已經被拘留，等待高等法院審訊。南華早報亦報道，香港調查顯示，工作與生活平衡係本地人辭職嘅主要原因。根據由招聘公司蘭迪斯特委託進行嘅年度調查，超過17萬人參與，當中有2599位係香港人。結果顯示，有38.3%的受訪者因為想改善工作同生活嘅平衡而考慮辭職，呢個比例比去年提升咗5.9個百分點。除咗呢個原因之外，薪酬未能跟上生活成本，以及收到更吸引嘅工作邀請都係重要因素。調查亦指出，員工對工作自主性、合理嘅工作量同良好嘅人際關係越來越重視。雖然市場競爭激烈，招聘需求依然旺盛，特別係擁有專業技能嘅人才更受歡迎。調查預計，2025年前半年，超過30%嘅受訪者打算轉工，顯示香港嘅職場動態仍然活躍，人才流動持續。南華早報報導 ，Ant International 喺去年由螞蟻集團拆分出嚟，今日首次獨立發布可持續發展報告，彰顯佢喺運營上嘅自主性。呢份報告中，佢強調咗新企業身份，使命係令做生意變得更簡單，為世界帶細微但美麗嘅改變。Ant International 提供多款金融產品，包括全球電子錢包 Alipay、商戶支付平台 Anthem、跨境企業帳戶服務 WorldFirst 以及嵌入式金融服務 Batch。公司喺報告中披露，現時服務超過1億商戶，連接超過17億用戶，並協助超過120萬中小企進入超過200個市場，去年處理約1000億美元嘅跨境支付。公司亦強調國際合作同人工智能喺提升金融安全同包容性方面嘅作用，並計劃喺香港申請穩定幣牌照，顯示其積極佈局未來金融科技。南華早報又報導，喺中國電動車市場，小米加快推出新款 SUV U7，呢款車被視為特斯拉 Model Y 嘅潛在競爭對手。小米創辦人雷軍喺微博透露，Y7嘅銷售將提前至6月底開始，原本預計喺7月正式交付。呢款車喺市場反應熱烈，預售詢問量遠超第一款車型嘅少7，後者推出後1個月就接獲超過7萬訂單。儘管如此，Y7的價格預計比 Model Y 高出6萬至7萬人民幣，彰顯其高端定位。去年3月，因自動駕駛系統出事，造成3人死亡，令外界對自動駕駛技術產生疑慮。但小米依然於5月交付了2.8萬輛電動車，銷量與去年同期相比翻倍。中國整體電動車市場持續擴張，5月銷量突破102萬輛，
主要受政策支持與出口增加推動。小米在第一季度的電動車業務收入達到181億元，儘管錄得5億人民幣的虧損，但股價自4月以來已反彈近50%。南華早報亦報導，香港尖沙咀兩家裁縫店遭入屋盜竊，損失約300萬港元，包括現金、金條和金飾。警方於星期一早上10點14分接獲員工報案，指店鋪門被撬開，財物失竊。警方推測，賊人可能喺店內取得鑰匙，進入鄰近商店行竊，兩家店由同一監管人管理。案件目前仍在調查中。去年香港竊案數量較前年下降約10%，但盜竊案仍屬高發，警方表示破案率約38%。呢宗案件反映香港治安狀況需有改善，但財產安全依然受到威脅，警方會繼續加強巡邏與調查，保障市民財產安全。南華早報報導，香港消費者委員會進行了一次化妝品安全測試，結果令人震驚，超過80%的25款眼影產品都含有重金屬，尤其是鉛，竟然在所有樣品中都找到，但幸運的是，含量都未超出安全標準。測試中發現，80%的模型中都含有，範圍從0.13到1.6毫克公斤不等，還有部分產品含有鉻，甚至有一款來自日本的快智品牌的亮片眼液中檢出抗艾米尼。令人擔憂的是，部分產品未標示有效期限或開封後的使用期限，甚至有9款產品只用日文標籤，完全缺乏中文或英文的成分說明。雖然鉛的含量都低於中國和德國的法定上限，但若以更嚴格的標準來看，許多產品中的鉻和超標，可能引起皮膚過敏或其他健康問題。委員會呼籲業界應該公開所有成分和有效期限，保障消費者知情權，避免誤導或潛在危害。另一方面，南華早報亦揭露了中國網絡平台上銷售的奇特商品，來自北京大學的智慧之水。這些水源自於北京大學的著名未名湖，價格遠高於普通瓶裝水，標榜能激發智慧、提升情商，甚至聲稱只用於觀賞，不能飲用。店家會拍攝取水過程證明來源，並販售湖邊土壤，聲稱能幫助植物生長、調節室內濕度，還用大學教授的簽名來增加可信度。大學安全部門已經介入，警告不要非法取水出售，並呼籲市民舉報。這些奇幻的商品在網絡上引發熱議，有人笑言買來展示智商，亦有人調侃若能賣出大學空氣會更賺錢。這反映出部分網民對於奇貨可居的心理，亦揭示了當代社會對名校文化與奇異商品的好奇與追捧。最後，南華早報報導，香港特首李家超承諾在經濟重組過程中改善市民生活，並積極推動多元發展。李家超在啟動政策演說前，進行了超過40場公眾諮詢，並走訪各區，與市民和不同界別代表會面。他強調，香港要依靠獨特優勢，借助一國兩制框架，深化國際合作，尋找新的經濟增長點。儘管本地經濟的亮點是第一季的3.1%增長，但失業率升至3.4%，零售連續第14個月下滑，經濟前景仍充滿變數。李家超表示，政府正努力將經濟結構從過度依賴金融轉向創新科技和多元市場，並計劃擴展與新興經濟體的合作，以應對全球經濟的不確定性。這場經濟重構不僅是政策的調整，更是香港未來發展的戰略轉型。南華早報報導，國家主席李強近日在會議上表明，北京政府正積極介入房地產市場，並支持政策的優化，但明確表示不會走回頭路，重掀過去泡沫式的經濟增長。雖然房地產投資持續下滑，並拖累經濟增長，但北京更關心的是消費者信心與整體情緒的負面影響。高層提出將加強土地供應、城市更新及公共房屋建設，並推行更嚴格的標準，意圖穩定市場預期，避免房市進一步惡化。專家指出，短期內難以見到明顯轉機，唯有宏觀經濟情緒改善、居民信心回升，房市才會逐步企穩，這也是北京的現實考量。自由時報報導，
伊朗對以色列的空襲引發了地區緊張局勢升級。伊朗在凌晨發射導彈攻擊以色列的海法和特拉維夫，並在哈伊法的電力廠引發火災，造成至少13人死亡，數十人受傷。以色列則展開反擊，並指責伊朗使用新型攻擊手法，使防空系統出現誤動作，導致攻擊效果最大化。美國前總統特朗普表示希望以色列與伊朗能達成停火，但伊朗拒絕停火談判，局勢變得更加緊張。油價和股市亦因擔憂中東局勢惡化而波動，亞洲股市漲跌不一，油價則持續上升，反映市場對地區不穩的擔憂。南華早報專訪 Vacheron Constantin 的產品與創新總監 Sandrine Danguet，展現了這家擁有270年歷史的瑞士頂級鐘錶品牌的傳承與創新精神。他強調品牌將傳統工藝與現代設計融合，並以少即是多的理念吸引不同層次的客戶。Danguet描述自己在設計過程中的角色，既是傳統的守護者，也是創新推動者，確保產品在技術與美學上都能保持卓越。他提及品牌的經典系列如 Overseas 與 Historics， 並指出未來或將利用 AI 技術提升生產精度，但仍堅持由人手打造的藝術價值。他亦談及品牌逐漸吸引年輕和多元化的客群，強調品牌對於傳統工藝的堅持與對未來的開放態度，展現了傳統與現代的完美融合。美聯社報導，亞洲股市今個星期一表現唔一樣，有啲升有啲跌，原因都係因為以色列同伊朗之間嘅緊張局勢升溫，令到油價持續向上。美國標準原油每桶升咗20仙，達到73.18美元，而國際基準布蘭特原油更升咗95仙，去到75.18美元。東京嘅日經225指數升咗1.3%，而韓國首爾嘅 KOSPI 指數亦升咗0.9%。但中國股市就幾平淡，因為5月份嘅數據顯示消費力強勁，但工廠活動同投資就較為疲弱，零售額同比升咗6.1%，但工業產出只升咗5.8%。香港恒生指數微跌0.1%，上海綜合指數則幾乎冇變，澳洲股市亦微跌0.2%。油價方面，喺上星期五因為以色列攻擊伊朗核設施而大升，令到美股大跌，標普500指數跌1.1%，道指更跌咗1.8%，納斯達克亦跌1.3%。油價急升超過7%，因為伊朗係全球主要產油國之一，若戰事擴大，可能會影響伊朗嘅石油出口，令到全球油價持續高企。呢啲事都令到用油多嘅企業股價受壓，例如郵輪公司 Carnival 跌咗4.9%，而航空公司聯合航空亦跌咗4.4%，但石油巨頭如埃克森美孚同康菲則因油價升而受惠，分別升咗2.2%同2.4%。同時，軍火同國防公司如洛克希德、馬丁、諾斯羅普、格魯曼亦都升咗超過3%。金價亦因為市場尋求避險而升，金價上升1.4%，而美國國債價格雖然理論上會升，但上星期五因油價升高引發通脹擔憂，反而國債收益率上升，反映市場情緒緊張。南華早報整理咗上個週末嘅亞洲以及全球重要新聞，包括中美局勢、香港地鐵吸引力下降等等。值得一提嘅係，中國媒體喺特朗普出現示威日嘅日子，評論美國正逐漸走向衰落，似乎預示着美國嘅國力逐漸式微。另外，香港地鐵站前出現咗唔少內地遊客拍照留念，反映出香港依然係吸引遊客嘅熱點。科技方面，香港消委會測試發現3款無形泥塑含有超標嘅過敏性防腐劑 CMIT 同 MIT， 尤其係 Creation Nation 嘅產品 CMIT 含量高出歐盟標準10倍，令家長擔心小朋友玩完之後皮膚可能會有過敏反應。消委會提醒，雖然防腐劑可以延長產品保存期，但長時間接觸都可能引起過敏，尤其係唔洗手就玩泥塑嘅情況下，風險更大。製造商方面， Creation Nation 聲稱產品符合本地安全標準，並經過獨立實驗室測試，但其他品牌如 Sanyo 同 Particle 都冇回應。消委會亦發現部分產品標籤唔清楚，缺乏必要嘅安全提醒，呼籲商家改善產品標籤透明度，
讓消費者可以更好咁了解產品成分，做出明智選擇。南華早報指出，香港雖然在財務穩定方面表現不俗，但整體生活的幸福感卻未必相應提升。根據一項涵蓋23個國家和地區的5年調查，香港的幸福指數在多個非物質層面偏低，例如心理健康、人生意義、品格和社交關係。與之形成鮮明對比的是，印度、印尼和菲律賓等國，雖然經濟較為落後，但因為重視社區凝聚力和傳統價值，反而擁有較高的幸福感。文章強調，香港需要重新評估其價值觀，超越只追求經濟成就的思維，將重點放在意義、社區和人際關係上，並借鑒亞洲傳統智慧，追求更高層次的精神滿足和品格修養，才能真正實現繁榮。蘋果日報則聚焦於香港打擊跨境網絡詐騙的成效與挑戰。報道提到，香港警方與東南亞多國合作，利用 Frontier 平台在短短1個月內拘捕超過1800人，查獲超過9200宗詐騙案，凍結資金約2000萬美元，展現出區域合作的成效。然而，犯罪手法不斷翻新，詐騙集團依然層出不窮，香港的反詐騙工作仍任重道遠。另一方面，香港房地產市場正面臨供過於求的困境，新世界發展因延遲支付永續債引發流動性擔憂，樓市需求減弱，預計今年房價可能下跌5%至7%。這個關鍵時刻，市場密切關注房企的應對策略，反映出香港經濟與社會在多重挑戰中掙扎求存的艱難局面。謝謝你的收看。上面播報的內容是綠道團隊推薦的全球專業媒體、智庫、政府機構和行業專家的最新報導、分析簡報。更詳細的內容，請大家去這些媒體、智庫的網站閱讀。這些內容並不一定反映綠道簡報的立場，亦不能作為任何決策的建議。綠道團隊由專業媒體人、學者、科學家組成的獨立新型媒體，大家可以根據自己的專業要求訂閱各種簡報。網址是 colon6dobrief.com， 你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過電郵收到綠道簡報。Diversify